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阿轩频道，我是阿轩。我们上看，想想看哦。哎呦，就引导呢，很少在给他转声音听的。我没有被通缉，开什么枪啊？为什么无通气？两星了是不是电脑有点那个掉？现在的电脑真的是小嫩嫩。不对哦，我玩的不是手机吗？这是电脑，手机啊。我们去警察局看一下，算了，看也没用，因为警察局不能进去。他说这一栋，这栋吗？是不是这栋？这栋跳下去看看，反正我跳下去不会死。他说这里是房子，进去看看。那一巴掌摔死。其实我以为他断手断脚。八嘎啊！当我是笨蛋吗？告诉你，我最讨厌直升机了。为什么啊？直升机真的是烦死了，成天都只会来捣乱而已。人家好好的，想要过一个安宁的生活，一天都不行。那这个又不像那什么 GTA 5，还可以自动关掉警星。这好像也是 GN 系列的。GTA 5也是 GN 系列的吗？哇塞，跟我干！那警车是怎样？我想把你们抬起来。Git 也可以12000。你出去啊！摔死！是啊。哇塞！被射到了！去死啊！有人跑了，然后快去快回，比较好。这名警察爹爹，你想要活还是想要死？出生入死都得要看你自己的选择。这个不知道。不行，要死了！我没有车可以给我开啊！你不要停的那么远。
你就开一台直升机来就好。直升机就够烦我的了，还派了一大堆警察过来。请问刚刚那件事可以不要看，可以当做没有看到吗？先暂时别被通缉好，暂时用飘的就好。爽你啊！那里有一台，那不是我上面骑来的机车吗？想到了，是有飘飘系统。我啊，你们都忘了。刚听什么？刚听那个叫什么？刚忘了。应该蛮爽的。为什么我一上车，那个什么，我一上车对，没有说到半句进入那个我刚刚广告时间突然间想到，我不要在那个地方了，很容易被通缉。我要带你们参观我的，这个就是我的办公室啊，那你们不可以开，不行。都不能开。没有，不能开。里有一个我的65寸的电视 ，TXBS 新闻报道。哦，原来如此啊 ！TXBS 新闻报道又出现。哦 ，TXBS 是我最佳品牌哟，绝对没有仿冒那什么 TVBS。等一下，我怎么莫名其妙就2颗星了？日子。钢铁人，我是插铁人。有一点点那个啊，这个是在盖的。
大楼啊，可是这根本就是多层市场而已。就换那台。我下车。好的，冲！冲就撞到了。